安静一下啊！我隆重的宣布一下，由市政府和徐总出资建设的小学，经过一年多的时间，终于建成了。好！三年前，咱们村儿什么都没有，但现在，咱们有了堆场，有了码头，有了新建的马路。 还有了新建的学校，这一切、啊、都得感谢许半夏许总，他是咱们村的朋友恩人。呃，在这里啊，我代表咱们村再一次郑重的向许总说一声感谢、呃。哎下面请许总给我们说两句。 希望孩子们好好读书，好好学习。 这人可真有意思、啊，弄这么长个遗愿清单，你们俩早干嘛去了？哎，你的清单什么时候弄完呀、啊？你得抓紧时间啊！别说我呀，你呢？你的愿望呢？ 我说，你这老吃止疼药可不行、啊。老苏说得慢慢养，慢慢养你也得在意啊！那么大年纪也不听话呢。你说谁呢？老大，错错错错了错！这开车呢？那你真应该好好听话。向您汇报一下现在的施工情况这个转炉、混铁炉、连铸。 已经圆满的完工了、啊，那墙体砌筑呢，还有这个屋面的防水，现在正在施工当中。另外，呃，这个水风气的连通管道，还有这个排污的管道的铺排啊，已经差不多接近尾声了。这儿这线、这线这的设计呢，我们现在还在施工当中，情况就是这么一个情况。辛苦不辛苦，你有什么指示？ 徐总，徐总，怎么了？徐总，徐总，徐总，徐扶着车徐总。醒了，别动。我这胃怎么了？ 胃穿孔，胃穿孔，要动手术吗？这次不用，但是下次就得给你切了。你好，徐万夏哪个病房？左转三号病房。好，谢谢。安达，没事吧？怎么了这是？胃穿孔，你们以后要盯着他，好好吃饭。 这次晕倒，幸亏有人发现了。要是没人看到的话，后果就严重了。我去买点粥。你是不是傻？胃穿孔能吃饭吗？他说的对，现在不能吃东西。赵磊知道吗？他不让说。都这样了还不跟他说？都说了别说。不是怎么了？一个个的，现在是流行多大的事儿都不打招呼了是吧？你听不懂人家说话吗？ 这是他们自己的事儿，不想让赵磊担心。那也得告诉他呀，人都这样了，赵磊要知道这么大事没跟他说，他怎么想？哎哎哎哎，小点声，他需要好好休息。不吵，出去吵，烦不烦？我去看看其他病人，好好躺着啊，一会儿再来看你。姐，人都帮你找好了。 明天就能去上班了，你就好好养着吧。那边我盯着呢。嗯，这阵子我去我妈家住，有事给我打电话。走了。 是我必须得好好说说你。你们俩都走到这一步了，能不能说说你那狗脾气？他要出去读书，都这样了，还要跟你结婚，这说明他在乎你呀、啊，你有什么过不去的呀？别气我。怎么叫我过不去呢？人现在是要出国，去几年，什么时候回来，还回不回来？ 谁知道呢？这一走，距离越来越远。结不结婚的有什么意义呢？别光说我，你跟赵磊要是继续这样下去，迟早完蛋。行了，就听我一句劝吧，赶紧把他叫回来。你现在事儿越干越大，你总得有个人帮你吧。 你需要他，你要还想跟他在一起，这样下去肯定不行。你总得待一块儿吧？人在心不在，在一块儿有什么用、啊？那也得在一块儿，别扯那些心不心的。人都见不着，心在一起有什么用呢？你要是还爱他，你就把他叫回来，陪在你身边，这才踏实。说我你可懂一套一套的。 你每天啊吃顿套餐也都吃腻了吧？我特地给你做了一点儿，没有放油，可以放心吃。谢谢啊，李医生，客气什么呀？老苏的朋友不就是我的朋友吗？来，哦，我来吧。嗯，我先去忙了。嗯。哎，这李医生人不错、啊，你看人家话都说到这份儿上，你的朋友就是他的朋友。 你想说什么呀？我想说你们俩挺合适的。我的事儿你就别操心了啊，好好吃饭，好好养病。你这人怎么这么没劲呀、啊？就这两句话。还没告诉赵磊吧？喂？你在哪儿呢？我在北京呢。 还在北京呢，啊，呃，我这趟来有几件重要的事儿要办，所以多待了几天。你待这么多天，公司怎么办啊？公司有野猫他们呢，放心吧。哦，你怎么样？都挺好的吧？我挺好的，没事儿。哎，北京今天天气怎么样？北京的天气啊，晴天。 这儿就是北京啊。 你要不要喝点水？不要。那吃点水果。哦，我不吃。你怎么了？没事啊。啊、嗯，我是觉得这几天住医院住的我太难受了，怪不得小陈住院那会儿老想往外跑。 你打算待几天呀、啊？呃，后天吧，最迟后天回去。哦，要不是老苏给你打电话，你都把我给忘了吧。 司的业务也多，这都堆着等处理呢。我抓紧时间把他们都处理完，争取下周或者下下周能多回来陪你几天。多几天啊？五天还是一个星期啊？ 有没有想过把上海的工作辞了？还是回滨海工作，多陪陪我？我们多久才见一次啊？我想过，但是。 但是我确实只是习惯在外企工作，这个之前咱们也谈过。上海那边虽然刚刚起步，但我觉得发展的还不错，忙是忙了点儿，但是有机会。所以我想在上海能继续。 了。快去接呀、啊！喂？哦，对，那笔单子我知道。 啊对，但是罗文刚跟小金刚的价格跌了百分之四。对，肯定不能按之前谈好的价格了，是因为国际航线跟到港时间对吧？晚了整整二十天，那就不能按以前谈好的价格了。所以你跟对方去谈，呃，我们的底线我可以告诉你，就是价格不能变。徐总好。嗯。 徐总，钢厂接建的工作，房。稍等一下，一会再说。水的工厂啊也催着。怎么了？徐总，是这样，我刚跟一个国外的同学联系上，他马上啊研究生就要毕业了，要回国。我们想办一个我们的公司，但是前期还需要点资金投入。小苏啊，你这是件好事。 但是公司最近确实周转有点困难，你们再等等吧。明白。我要不是真困难，我也不能跟您开这个口。那我再缓缓。你跟你同学先筹备着，再给我一个月的时间吧，我再想想办法。好，谢谢徐总。老大，峰峰，哎，你怎么也来了？哎，你也在啊，聪哥。 什么意思？这是这几个月车队挣的，你先拿着。还有啊，我打算把车队卖了，现在有几家公司在做评估，看看谁出的价格高，到时候卖的所有钱呢，都给你，估计过年顶一阵子。你有病啊？谁让你卖车队了？你是不是跟野猫闹什么不痛快？别跟我这犯浑啊！拿走。没有没有，跟那没关系啊。我有自己的打算，你就别操心我了。 好好吃饭啊！拜拜，拜拜，哥。什哎呀，这啥味儿、啊？这也太臭了！这肯定是有人偷偷往地下排污了！这也太缺德了！这这污染了，这有人，这不造孽吗？是啊，这排到地下，附近村子用水怎么办呢？这水喝了不要人命啊！吃人命啊！一时半会儿好不了。嗯，咱这一个个被这检查、哎，真是。 我估计周围这地都完了，肯定啊！怎么生活？生活呢？自己看点水，对吧？又黑又臭。哎哎，徐总呢？徐总？怎么了？不止这一处，工地上已经挖出了好几处讲的污水了。生活用水都是咱们自己打的井，现在井水不被污染了，这就说明地下水被污染了。徐总，我们有好几个兄弟就是因为喝了这些污水，都送进医院了。 会向有关部门汇报，尽快处理这个污染的问题。至于大家的日常用水，我也会每天让车队把咱们吃的用的水都拉进来，保证各位的安全。还请大家放心，你们也知道咱们这个工程有多大，真的是一天也停不下来，还辛苦各位，抓紧回到工作岗位，咱们继续干活。 好，大家都散了吧，啊，赶紧干活，啊，来了，注意安全啊，都听见徐总怎么说的了吧？好，放心吧，回去干活。好，好，好。 但是除了钢铁，没有其他的重工业，所以这个污水只有可能是从母金上来的。照目前这个程度看，他们偷偷排污被发现，就时间问题。真是作死！徐总，徐总，我四处找你，我就知道你在这儿。徐总、嗯，你们聊着，我在上工地。好好好。 怎么了？裘总？你是闻着污水的臭味来的吗？你都知道了。